今天下午有个小伙到店里，本来是要换一个13的中框跟后边总成，然后到那之后呢，他说之前换过一个电芯儿，换完之后呢效果一点不好，然后电池鼓包了，这是从他手机上拆来的，这也不知道是什么品牌的啊，已经鼓包了。然后呢换完中框，他又要换一个这个电芯儿，我这个电芯儿是巨信 A 加级的，跟这个市面上的都不一样。然后他换的那个效果，你们看这张图就知道了。我这个电芯儿呢，原厂的防水胶，这是一个电芯儿，把它焊到一个新的原装的那个电池保护小板上，来提升原机的容量，然后不弹窗，爱呲全绿。这个循环半个月之后，那个续航效果可以堪比那个原装电池。然后像我换电芯儿，都是用这个跟巨信合作送的这个点焊机焊上去的。然后现在好多同行用的都是烙铁烫的，你看这张图，这种效果，先不说好不好，最起码修完这个手机之后，如果你发现你的手机被折磨成这样，你还敢到外面修手机？所以，专业的事儿找专业的人。看一下，这个是我换置好之后的效果，左边这个是我换的巨星超电芯，右边这个是它原机拆下来的电芯，这个效果还用多说什么吗？